是辆揽胜路虎揽胜200多万的，发动机报废了。纯粹报废了，200万路虎送去年检，结果遭遇工作人员暴力检测，直接把发动机给踩报废，而检测站负责人却不愿承担分文赔偿，气得车主一气下找来媒体，但期间检测站各部门的负责人都不愿掺和此事，唯独一名叫陈老板的负责人在众人离开前愿意出面调解。我们当着媒体的面，这样子，我们录音为证，我现在可以签。你是不是今天下午款全部到位？现在是这么个情况，你既然请媒体曝光了，对不对？那咱们这个协议就没法签了。负责人的反应异常激烈，是因为雷先生将事情曝光给了媒体，他们对此表示非常不满。随后，负责人声称他已经请来了第三方鉴定机构，对雷先生的车进行了鉴定，以证实发生事故的原因。然而，当被问及何时能出具报告时，他却含糊其辞，没有给出明确的答复。此外，他还表示，虽然之前检测